Hey, how are you? Oh, actually, can I get you a different one? Regular or premium? 87. 87 bill? Yeah. Okay. A full? Yeah. Yeah. Got it. Yeah. Thank you.今天87号多少钱？嗯，87号多少钱？84号，我不知道啊。你家84啊？87啊，87号。啊，我不知道。2块3，我估计。它这个比外面要便宜5毛钱吧，估计哈。Okay, thank you。要个什么？2块3毛5。还是便宜啊。2块3毛5。2桶牛奶能喝多长时间？我没算过。你上次买，在半个月吧？好像用不到半个月了。哦，不到半个月，那你喝的不少。
干果是前天刚吃完，所以这一次正好买。嗯，就算干果也行。在晚上喝杯奶，嚼着干果，看看看电影什么的。对对对对，嗯，听听音乐啥挺好啊。牛奶、干果。他等于新阳食品批发，等于他也零售是吧？零售啊，批发间零售。Food Depot。这个离咱们最近了啊。